哎，别动！哎，你看我跟他长得像吗？不像郭麒麟呢。你这好看不看？你说宋轶啊？对啊，他们都叫我宋铁。不像，人皮肤又白又。小小丈夫流言蜚语我都可以不在乎，这一生只为拥有对你。这里是缅甸北部，我生长的地方，欢迎来到我的世界，小鬼的小公主。 1, 2, 3, 4，放送你一朵小红花，盖在你昨天生长的枝桠。我想你，你有勇气主动来和我。情侣套路小游戏 Round 1。你对我没有哎，小可爱，好想好想和你在。啊，这边不行，头发太乱了，你再下去一下。欢迎来到对坑。不好意思，我先吃多了。欢迎来到我的世界，小鬼的小公主。来来来，给你看个大宝贝。别，我错了。当宋铁想唱新巴巴，我先测试一下你的高音啊。来，哆来咪发嗦拉西哆，唱。哆来咪发嗦拉西哆。不要跑调，来唱出来。哆不是哆，哆。你这儿要用力，来，使劲喊出来。这样吗？算了，还是跳吧。新爸爸巴鲁比拉，巴尼亚那么尼拉，巴扎古巴鲁比拉，阿那耶乌普鲁比拉。新爸爸巴鲁比拉，巴尼亚那么尼拉。俺が生きていたかどうかなてな、どうでもいいことだ。我跟你说，那些都记住了。记住了。绿川小姐姐。我不看。你不准乱跑，我晚上就会查岗的。你也不许乱跑啊！你到那边。我当然不乱跑了，我很乖的。我还查岗呢。查呀。反正我会很乖的。去吧。照顾好自己啊。俺が生きていたかどうかなてな、どうでもいいことだ。しかし。そうだな。安静的晚风快吹干整条小巷，安静的灯光无法再将我们点亮，要明白有些事情不能总靠想象。在那边好好的，好好实现你的梦想，加油。那你会过去的吗？我看情况看吧。你会过去找我吗？近期可能不行了，佳慧。付出的一切难免最后都会化为落尘，就算整个世界空绝，就剩我独自一人。感觉到肩上重了，心里又再次痛了，把委屈偷的说好，索性忘掉那些过程。一个人漫无目的，迷失在晚风里。我知道后悔无期，但也不能逃避。我在吃饭呢。跟谁啊？大学同学呀。你大学同学不都男的吗？嗯。行，你吃吧，吃吧，好好吃，好好吃啊！我挂了。不是你吼什么呀？他们都看着呢，你干嘛呀？我吼什么？哎，我要是在这边跟一堆女的出去吃饭，你会怎么想？谁女朋友能接受得了啊？而且李佳慧，我看你是今天是真忘了。今天是我生日。开始的清新交谈沦为平淡，望眼欲穿，等不到你的晚安，全都与我无关。反正我早已习惯一个人孤单，心酸为难，也要假装。你到底是怀念18年的夏天，
还是一八年夏天的人。我在